啊，今天是更新深渊的、那等下去打深渊。拿一下，拿一下。好，不是鱼。砍掉，哭啊，哭哭。不是鱼。抢了还躺在地上，他。不是。我还想哇，我要去拿，结果还一根剑拿掉了。我想说，难得可以帮树谷累积点材料，笑死！直接给我拿走。我也是直接笑烂。没事。掉下去了。这边有一个。人呢？我掉下去了，不小心。没关系，你慢慢来。上不去。You can read English. Yeah. You can try type. Go. 要看了，粉丝多，角色多，又会带菜鸡。哇，你讲我菜鸡啊，不了。唉。OK， 这个。哦，这个也是。哦，原来雅加娜是国民老公啊。哦。这个声音应该是。为什么不要在语音讲话啊？中原伞 ，no， 中原伞出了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不到。你只是怕因为我的缘故，然后你感谢 Ken 又要4点完。Thank you for your following。我现在是在跟那个树谷一起收集材料。对，应该快好了。那你们可以看雅加娜打深渊了。还没啊？云霞宫都还有。明天不直播，为什么东岩山？哦，因为你们都等3.2号。我去直播场休息好，那我们可以私聊啊，线下活动。那个月下宫走起，月下宫。我先找几个我知道的。这里还有呢哦。私下做运动。3.2之前准备好，我也是准备好了。不过只可以一发。哪里啊？只可以拉一个。你说底下那个吗？可以的。那个树谷，你来找我们那边，我们这边还有些是地图，有些是图标不会刷的。哦。Y77干，没事啊，七七很可爱啊。快点，有来这，也要数掉了。数掉，好可爱。好，应该没了吧？是有吗？其实还有一些地方有，但是我懒得找。明白，没事的。结果歪输不了。我在等，因为他还没歪过。哦，你这么想看我歪吗？我歪到头上我会哭。